中国结，中国结就像中国的书画、雕刻、陶瓷、菜肴一样。中国结就像中国的书画、雕刻、陶瓷、菜肴一样。Hello， 大家好，我是来自中国深圳的忘忧草。那么到现在为止呢，我的嗓音乳腺换手术已经即将满整整1年时间了。那么我对自己目前的嗓音恢复的状态呢，是感到非常的满意哈。在这里呢，我要感谢易颂的金院长感谢易颂的所有职员。尤其在这里呢，我要感谢易颂中国服务区的负责人 Lisa 小姐哈。是他一直以来就是对我几乎所有的有关嗓音手术的以及术后的嗓音康复训练的问题都给予了非常耐心、非常及时、非常专业的解答。那么让我真真切切的体会到有一个专业的嗓音团队的陪伴，那么心里感到特别的温馨，特别的踏实再次感谢你们，谢谢大家。